今天我请客，来干一杯。嗯，来干干干。干。哎，喝点啥呀？吃。吃呀，嫂子。啊，吃。这味道怎么样？行，还行。离这么近给我发啥讯息呀、啊、赶紧跑，要不一会儿咋买单、哎、你看我出来这么多会儿买啊啊啊啊啊啊你就不能趴我耳朵上说吗？那也体恤你们干活不容易、啊。你今天干啥了呢？那我今天干的可多了，那我搬了一车砖，搬了半车水泥，还做了很多呢，打扫可多可多呢。终究是苦了生活，也苦了你呀、啊。多吃点，再也不给你们抠抠搜搜的了，够吗？我是电焊工，我焊了三个车间呢。上了年纪也不容易，还干了这么多。改天啊，给你们做点肉，够吗？再来点。再来点，够吗？好的。多吃点啊，不够再来。明天整点肉啊。必须的。你干啥呢？啊，我是车间主任。车间主任。啊。那你还来打什么饭呢？你每天在办公室坐得够清闲了啊，泡着蓝腿喝着茶，你还饿吗？把这些饭呀、啊、留给那些受苦受累的兄弟们。那我都3天没吃饭了。那怪谁？那些吆喝的不都是你们那些上级领导出的策略吗？啊、那我就不用吃饭了呀。没事，喝一饱，喝水一饱。我这不当车间主任了，以后。老公，你吃这个，这个很好吃。嗯。这是不？嗯。你给我出来！快！你看看你做的什么？是，我去看看啊！我重新解释一下，你先看看什么样的？哎，解释清楚啊！哎呀，这啥事儿啊？这是！哎呀，好了，成功！牛啊！